在盘的时候，身体笔直，重心可以稍微往前一点，与这个经脉伸展的痛和平共处。Hey, 又见面了，我是 Peter。 那这部影片呢， Peter 想要承续之前莲花座的一些辅助知识。那上一部影片 Peter 并没有讲得很全面，所以说这一部呢， Peter 带给各位朋友比较全面性的一个莲花座的伸展。那当然我有看到一位网友，他讲的也非常的好，这个莲花座呢重的其实是心静。如果说我们心够静的话，其实久而久之自然的就可以伸展下去，但是练习一阵子了呢，又想要加快这个莲花座进步的速度的话，可以用一些以下简单的辅助技巧。这个莲花座Peter 不是一开始就可以做出莲花座，一开始Peter 的筋非常的硬， Peter 的脚大概到这个位置吧，然后我的髋部的活动度也非常的差，还有这个膝关节的活动度也很差，脚踝更是不用讲，压的时候呢非常的痛，根本完全压不下去。那所以说大部分的朋友在做莲花座的时候，在开始要盘腿的时候，简单的坐姿是这样子嘛，基本上大部分人都是可以的。那当莲花座把其中一只脚放在这个另一只脚的这个内侧大腿上面的时候，大家就发现这个脚踝非常的紧，还有这个膝关节也压不下去，还有最多人没有注意到的是，其实我们有时候髋关节的这个活动度也不够的关系，也会连带到影响到我们前面的这些柔软度。所以说莲花座其实是一个全身性柔软的动作，也会吃到我们的下背部的柔软度。第一步，我们 Peter 建议，如果说你莲花座真的要做得顺畅的话，我们要从源头开始加强。我们先不用延伸到下背部的地方，我们就讲髋部好了。第一个莲花座要注意的重点就是我们髋关节的这个向外开展的幅度要够，还有这个我们腿部外旋前弯的柔软度要够，因为莲花座它会参与到的就是我们这个大腿外侧的肌群够不够柔软，还有大腿外侧的这个筋膜也需要再让它更延伸一点。所以说第一个需要注意的重点就是我们必须要加强我们髋关节的柔软度。要怎么加强髋关节的柔软度呢？ Peter 在其他很多影片都有示范过如何增加髋关节，尤其是外旋前弯的柔软度可以做我想束脚式的一个伸展。我们 不要讲束脚式，因为束脚式它有一个固定的做法，那我们就是纯粹用这个姿势去辅助，不一定要做的跟瑜伽的姿势完全一样是没有关系的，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形式。大家会发现我们的腿部跟这个瑜伽垫跟这个地面还是有一些空隙我们可以用手压可以用手压，那也可以用一些Peter 最喜欢用这个重物去辅助伸展，重物压在两侧去辅助我们的这个腿部的伸展，重物压在两侧让我们的这个腿部呢更能向外开展。就是要先把我们的这个髋部的幅度打开，因为幅度没有打开的话，我们的膝关节跟我们的踝关节就需要更好的柔韧度才能做出这个双盘。压了一阵子了之后，好，稍微比较软了或者是大家也可以用这个身体稍微往后一点把这个髋部这样子打开，或者是呢可以呈现一个diamond 形状的钻石形状的一个姿势，
前弯、哦、慢慢的前弯，前弯，就是做一点这个腿部外旋前弯的这个柔软度的练习、哦、也会帮助到我们在做莲花坐的时候一些顺畅度。前弯。Peter 在这里只是示范一下、哦、像你们真的在拉的时候，在这个姿势可能就要停留久一点、哦、才能真正的把这个、哦、大腿外侧包括这个梨状肌、哦、真正的去放松它、哦、就是要停留久一点、哦、如果可以的话可以用头、哦、碰到这个、啊、脚步、哦、像我的影片当中还有非常多就是教你们如何去开展我们的髋部的爱，那些动作也是要练习的，不是说只有做这几个姿势我们这个双盘就可以很顺畅。所以说如果说真的要做一些做一个动作很顺畅的话，其实 Peter 非常建议是把身体全面性的变柔软。所以说第一个重点是髋部，还有一个姿势大家也可以这样做，脚大概是在这个位置，然后用手把这个、哦、脚步抱起、哦、就有点像这个单侧抱腿，就是之前 Peter 之前影片有提到过的单侧抱腿是这样子，去伸展我们髋部外旋还有大腿外侧的这个、哦、肌肉的这个柔软度、哦、尽量靠近自己的身体、哦、伸展完也 两边都要平均的伸展，一定会有一边比较紧，那大家就特别再加强一下那边。这几个简单的姿势就是可以辅助我们髋部外旋的软度。再来就进入到我们膝关节的软度，膝关节的软度一样也是膝关节外侧的软度。那 Peter 在上一部影片已经示范过了，我们要做的时候都先把这个Peter 是非常建议先从这个不擅长的脚去做，不擅长的脚你大概知道你可以伸展到的幅度到哪里，那另一侧柔软度比较好的脚呢，你就不要伸展超过这样的幅度、啊、久而久之慢慢的肌腱就会变得比较平均、啊、像 Peter 不擅长脚是右脚、啊、所以说先从这一脚开始、啊、用这个辅助、啊、往下压，如果观众朋友没有重物的话，那就用手压也可以，你停留一阵子。重心向前。我再换另一只腿。Peter 这一只腿比较擅长，所以说、哦、就可以这样子、哦、稍微的把它用腿部的力量就可以下压下去、也一样，不管你用什么，你只要不管你用重量啊、瑜伽砖啊，或者是用自己的手啊，你只要可以把这个幅度、啊、压下去、啊、去辅助下去、啊、就会达到它放松的功效。再来我们髋部放松完了、膝关节放松完了，剩下我们的脚踝。那基本上大部分的人，大部分筋很硬，在开始盘腿的时候没办法盘下去、哦、就觉得脚踝特别的紧嘛。那其实我们把髋部还有、哦、膝关节外侧放松了之后，大家会发现哎，这个踝关节好像没有像以前、哦、这么的紧，这么的痛了。不过呢，每个环节都是不能去放过的。那脚踝的关节 Peter 在其他的影片、也有示范过如何去增加我们脚踝的这些柔软度了，基本上就是做一个顺时针逆时针的、活络我们的脚踝，还有这个脚踝的前弯啊、后弯啊、还有踝部外侧的这个伸展、这个呢 Peter 建议可以大家可以穿着鞋子去作为辅助伸展，穿着鞋子做这个踝关节的辅助伸展呢特别有效，因为裸足的话比较难去抓那个施力点，
我们在做双盘的时候，只要把我们的这个觉察力放在髋部，还有膝关节，还有踝关节啊，这三个重点啊，久而久之，我们就可以做出啊比较完整的双盘。做的时候啊，一定会有另一边哈空隙比较大啊，尽量的往前压。然后重心，身体的重心也向前，感觉我们的重心跟这个大地接在一起，我们的根部向下扎根的感觉。大家压的时候，对不对？一定会觉得这个小腿这边蛮痛的，那就是深呼吸。静静的感受，静静的去放松，这里的 still point 慢慢的它就会越来越淡，越来越淡，越来越淡。大家可以细细的去感受这个莲花座。当我们双盘的时候，我们的下肢的血液流动就导回到我们的腹腔，我们的心神就变得非常的稳定。就像有位观众讲的，他说是练的心境，没错，是练的心境。不过如果说有些人练心境的时候还没有办法做出双盘的话， Peter 就可以建议要注意以上几个点才能把我们的这个双盘做得更顺畅一些。好，这边这一侧盘完了，另一侧也要盘，记得都是要平均一点，一样。在盘的时候，身体笔直，重心可以稍微往前一点，心神非常的宁定，与我们身体的痛和平共处，与这个经脉伸展的痛和平共处。